风一吹就感冒咳嗽，2味药煮水喝，成本不到3块钱。如果你被凉风一吹就感冒咳嗽，咳痰白，平时还总是畏寒怕冷、胸闷气短、倦怠乏力，还爱出虚汗，那很可能是你肺气不足了。今天呢，我来教你简单就2味药煮水。我们取黄芪15克，桔梗6克，一起煮水20分钟代茶饮，可以补肺益气、宣肺止咳。肺气虚、经常咳嗽、咳白痰的朋友啊，你不妨试一试。